节日亮大，感恩，大家好，感恩，大家好，感恩，感恩阿弥陀佛。搁第二条线来。我说啊，勤道这么多年不容易，坚持，真的，努力奋斗，辛苦，因为在这里感觉到那个发很多光，必然他的心。天涯拖下叫，叫两条线，就是马上就清了，所以我们可以请菩萨啊，必是跟我们有缘呐。对。所以刚刚那边昨天田女说没事见了面，怎么今天才让我们讲？我们讲个话。对。所以菩萨要跟我们讲个话，什么时候能够跟我们讲个话？所以要请。欢喜就欢 喜, 欢喜，对。啊，要讲呢，也可以吧，跟我们讲讲嘛。对啊。一张我的名片。好好，不要装，不要装，听说话。无读册，我唔捌字。啊，用心甲做尔啦，都哦叫咱出，啊，咱就照伊的意思来做，安尼尔。啊，无读册啦，唔捌字就是安尼。嘿，没读书。新乡。新乡，没读书，啊，新乡，啊，搁种茶人，吼，啊，都用心甲做，安尼做，嘿，用心做，嘿，欢喜心啦，欢喜心，嘿，欢喜心，嘿，啊，都出来，大家都结缘啦，哦，这大家都结缘，多结缘啦，感恩啦，感恩，感恩阿弥陀佛。我们在渴望园，渴望的园区，宏基电脑渴望园区里面，对，科学园区，对，渴望园区，宏基电脑，施正荣的，哦，你来坐一坐，好，谢谢，坐坐坐坐坐，来来来，我们有精力汤咖啡，还有青草蛋，青草那个蛋哦，没有胆固醇，哎呦，啊，哎，对，我们都是青草的，来坐坐坐坐坐，来开咖啡，那个。没有问，没有新的节，不要讲。对啊，新的节啦。还是您讲外省人，阿叔过来跟你讲。哦，下来的那种磁场，整个磁场当中会让我们这个哈，就是人的人脉当中，还有事业啦，还有一些好的磁场身体状况，会有阴阳的调和。那里面就是要做一个有吸哦，不吸的那种心脏哦，那个哦叫做互动哦，互动的那个磁场，这是阴阳调和啦哈。哎，我们这样互动，像我这样的互动，手心就会有。正的一个感觉，哎，
那你看啊、哦，我要是买你两个相同的，你有货吗？买两个这样子，就是大概要一个礼拜。我没关系，我等，反正我不急。对对对对，有些我在做都是要订的，要订，先跟你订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对吧？那你运过去不会有受伤吗？这样不会，我的箱子我们不能开玩笑，开玩笑。坐啊坐啊，坐在这边嘛，所以我就说买这个龙凤灯送给你，对，送给谁？送给那个世喜啊，你的朋友他在这里做。对对对，世喜，世喜啊啦，世喜啊啦。我见过你，这是第四次面。真的、啊，你有见过？明哥那边，明哥那边。我见过，昊天宫。做什么？你在这边做，那你那个女儿做做在你旁边，我印证就是。是他的 elder doctor 找你。英文的。我在讲英文了，对不起，因为我今年才出来学习呀、啊，所以有手忙匆匆忙忙。为什么我会对你这么注意呢？哎、你的腔调跟我们台湾人的腔调不大一样，所以对你产生好奇、啊。然后问他之后，他知道你这么有智慧。这个来呀，坐啊坐啊，您坐起坐。对啊，您他知道，但是我把他的东西拿到西藏去，因为刚刚这个地方是他来介绍的，他介绍叫我。以后我看到了，他说他到，他说他到，顺着叫我再跟他讲。坐，随便他都。哦，你要坐，随便他坐。他没有衣服，不容易，怎么不容易？我说买两对嘛，是不是呀？来，请坐。坐吧，坐一坐。当几年了？当几年了？哦，那可多了，我今年七十了，话说也有六十多年。你今年几岁？七十啊。他六十九岁、十岁虚岁、七十岁，六十岁的在后面，阿里七十岁。打雷湾楼不飘洒，日他六十九岁。到后面在哪？是啊，就是那这一届哈，卫生师那边的话，我们要担任。哦，慧生师啊，对的，慧山庄的，我们可以给你看岳慧生师，慧生师可以接。很好，这个是等一下我要拜了，还没拜，等一下拜的老师了，经济学老师了，他光是一盆兰花哦，就好几百万，下一个就拜他为师，还没拜而已。了不起耶，他都在那里做那个布施啊，医药啊什么的，他的发明啊，是，你很有福报，都认识这种贵人，哎，对对对，你很有福报。今天就他介绍的，叫我来看，看完了以后说你等一等，等他来再做介绍，我才懂得这个艰难度，是这么艰难做起来的，我们拿来做介绍。所以刚才我请他再做介绍，我再把他再做介绍。问你一句话，不要介意哦，我哪那么空，空做这面啊？没啦，我袂讲，但是妈妈在讲，老师的妈妈啦，我有在听懂。我问了你会生气这样？老师的妈妈啊，什么老师？哎呦。想一下看怎么问你的另外一半跟你出来哦，可以这样问吗？我可以啊，我那个先生呢就是个罗汉啊，他只有默默的做事，但是他见人就害羞。有出来过吗？从来没有。那为什么不带他出来？因为他很简单，他说你做盛宴，我辅助你，我把钱都给你去做，但是呢，你我不敢哎，然后钱买道场奉献给众生。哦，但是我呢，他觉得他自己啊害羞吧，他是陆军官校也读了两个硕士，他留美两次考公费的考试个书呆子，所以他不太会做这种讲话，他只会英文背一本英文字典。他是将军 ，General。台中哪里？台中啊，他是高雄。一般人呐、走这条路，先生都会反对。对，可是我的先生很奇怪，他不但不反对，他打从第一眼见到我的时候，他说我假如今生，他简直就是观世音下凡成了。他假如我今生没有娶到他，我就亏了这一生了。他是个基督徒，他就把我当作观世音。基督徒怎么会搞到观世音去呢？所以后来我就跟他讲啦，你要想娶我的话可不容易哦，因为你是基督徒，对不对？你一定会跟我吵架，对不对？是是是。那么你娶我，你就要皈依我佛。
有气吧？他说好好，我皈依你了，很有智慧的。哎，皈依我佛，啊，皈依我佛，我就嫁给你。好好，我皈依你师父，那是贡格上师嘛。是。我说你要拜我师哦，我是贡格上师哦。他就真的跑到贡格上师那磕头。那我那贡格上师也很神奇呀。那我跟我先生我认识，我不理他。结果我的师父就说我话了，为什么良缘到了你不嫁来？我说嫁什么啊？我还不想嫁呀。师父说。良缘到了你不嫁，良缘错失了你接上偏缘对你不利。我说这个良缘要怎么了？天帮助你了，你不要以为你结了婚就倒霉了，你就不嫁人了哈。那个你嫁给这个良缘了，他不但不让你倒霉，还能帮助你走岁月。我说我能不能不嫁那东西？因为你的尘缘未了，他是有尘缘未了，必须要还债呀。啊，你有没有问他还完了吗？哎，我还的很简单了，他告诉你就完了。这个做梦就梦见我先生了。你认为我了了你的心愿就完毕了吗？要是没有了，我就赶快还他，对不对？不但会讲话，我这反应很好。对呀，所以我师父就叫我嫁。我说不要，一定要嫁呀。我师父说你赶快给我嫁，这是我师父规定的哟。我只好奉师父之命嫁了，结果嫁也不甘心啊。就这么嫁了是不是啊？我就带着我这个今天这边去算命，那边去抽签，就要问我要不要嫁。结果我这个未来的哈，看了说你不爱我，你要爱我为什么要问那么多人？我听了很难过，是不爱呀？你叫我嫁我就嫁，但是你要问我爱我，不要何从之爱呀？因为我的心已经给了佛了。你叫我爱佛我还简单，你叫我爱你这个人我还不知道你是什么样呢，对不对？哎，好吧，那我也爱点你吧。既然能够爱佛，为什么不能爱人呢？对不对？既然人家已经爱上你了，你为什么不施你的爱心呢？对不对？好了，我就抱着这种心情啊，嫁了吧。还有我母亲规定了，你还不赶快嫁，我还等着抱孙子了，又有个压力呀。我妈妈爸爸专门喜欢他。哎呀，这没办法了，父母之命，师父之命，就是没有奉儿女之命，就是没有奉儿女之命，所以就嫁了。嫁完了以后，我的婆婆说怎么还不生孩子啊？我婆婆可急了，要孙子了。好了好了，再生个孙子嘛，两个孩子嘛。结果我的婆婆还要我们羊年再生一个，龙年再生一个，要生上半打。我先生说那不简单吗？你喜欢羊年的羊孩子，我给你抱个羊给你。很干脆。所以我婆婆就没办法啦，所以就不要求啦。是。后来我就走入圣业。我先生也很豁达，说你也没有走坏嘛。要假如我娶个老婆，他去打牌也不在家呀。你这个是拜佛嘛，有什么关系呀？也不会学画呀，你放心。有人就说了，爸爸你不回来，你不怕妈妈出问题呀？他说你妈没人要。我先生这样说，你妈没人要。你看我多够味道、啊！我爸说我妈是尼姑，闹他。我爸爸说我妈是尼姑，没人要，谁会要啊？所以修道人嘛，修道人非常放心。所以后来我现在在南部，我为了我师父，我是为了我师父，我师父年纪大，身体不好，我就说那么多人众生来拜你，不如我买个道场给你来拜，啊，你们来拜师父。现在买了上？买了道场那是几十年前了，三十年前。结果买了道场，我师父去了四次不到啊，就走了。你的师父，意思你有拜师父是吧？我有拜师父，除了我那个贡格上师，就是女的100岁的那个贡格，有名的嘛，贡格老人嘛。这个贡格老人还很有趣哦，我要拜我这个师父，是我要请示师父啊，贡格老人师父啊，我要不要拜这个师父啊？我师父说你要跟他，我说为什么要跟他？他最后的这个师父就是他了，你就要在他手下调教。好好好，师傅已经恩准了，我就乖乖拜呀，因为拜师也不是随便拜的嘛。我就拜师了，结果没想到这个师傅见了我就修理，见了我就修理，我一直不懂他什么法。后来我从书本上，你这什么毛病嘛？这什么法嘛？哪有修道人没事找茬呢？是不是？后来我知道消业顿悟法就是禅宗，禅宗的顿悟法。结果后来师傅就问我说：“你想要什么？你知道我想要什么？你只要想要什么，我就给你什么。”我实在想不出我要什么，对不对啊？后来我没办法了，师傅说：“你说你要什么，非要规定我要说了。”我就站在他面前就说了：“
师父，你给我一个度众生的脸，度众生的脸，我要的是这个。师父就说好，给你呼，好了，有了就有了吧，有了就有了吧，管他的，反正心里就充满了欢喜心吧。啊，师父就给了我一个这个，师父没有给我什么，但是他给我了一个字，每次打完我骂完我就说一个字悟，我就悟。我就后来跟我师父开玩笑说，你叫我悟，我跟你耽误了。我就说耽误了，悟变成耽误了。我说你还是开示吧，悟。后来我就从这个悟中学到，你要教我了可能是一个两个三个，但是悟的时候可能不止一两个三个咯，可能是十面八方咯。所以我只学不到一个字悟。我师父就教我一个字悟，其实阿弥陀佛就是悟，就是悟啊，开悟嘛，迷悟之间你开悟了，不就是悟道了吗？就这么简单吗？是一个悟字吗？还教你什么啊？是不是没有教你的嘛？但是没有教就已经教了嘛。所以有一天师父觉得很奇怪，说你这个小孩，我那时候年轻啊，怎么打你骂你你都不放在心上啊，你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我说虚怀若谷啊，你有多少石头丢进来吧。师父一看，哈哈，没办法，所以师父是开悟我的人。我这个师父可真是凶巴巴。师父开悟你？哎，开悟了，真的开悟了？开悟没有？没有。但是你开悟了吗？我跟你说，悟一辈子也开不了悟，一辈子也。所以我就说他叫我开悟，但是我不见得开悟，所以我每天在悟。所以，可是每天在耽误，对不对？师父开玩笑，开玩笑，师父叫我开悟，我就开不了悟，就每天给他耽误。能讲这种话哈，智慧都提升了。很会讲话，很会。哎，师娘疼我，有时候看到师父对我这样子，师娘就会帮我说话。所以有个好师娘是幸福。就那个慈云禅师啊。慈云禅师。嗯佛教的，对，也不是佛教，他是道。他让我佩服的地方是什么？我人家人倒霉了才会走道路嘛，走道哈，就去问卜啊问事嘛，人不倒霉不会走的啦。说老实话了，对不对啊？我也是坏东西啦，我倒了霉了。人家说有一个人师父哦很灵哦，我先问他第一句话要不要钱。哎，要钱我可没有钱呐，对吗？我人倒霉了我还有钱吗？结果他说不要钱，我说不要钱我可以去问，因为不要钱我才能问呢、啊、对不对、嗯、结果排长龙，不要钱的事都是排长龙，要钱就没有人来了啊。结果排到晚上十一点啦，终于轮到我啦，我这傻傻坐了，今天可等到了啊，站了四个小时啊，啊坐下来了，手上还拿着那个毛线针啊在做加工，三天可以赚八十块钱，为了这个八十块钱日夜打毛线呐啊。结果我这么一坐，师傅就笑了，他们本来很严肃，看了我就笑了。他说：“你怎么帮人家忙，帮着没饭吃啊？”我那时候是少校教官呐、啊，一颗梅花的教官，这多丢脸了！我没饭吃也不能给你知道啊，对不对？我说没有啊，很好啊。他就笑笑笑笑我：“你怎么帮人帮到这种程度啊？天都会派护法在你身边保护啊！”我说在哪？他站在被请上去了，就是给我一个启发：怎么会保护我呢？对不对哈？他给我一个启发，然后他就笑，没有关系，你到四十二岁，你的关就过了。我想，哎呀，还有三年我就四十二岁了，反正这个四十二岁我就转了吗？我就不要急了，我就等这个四十二岁努力奋斗吗？反正死不了了，也别自杀了，本来还想死了，活不下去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师父这句话让我活下去的勇气，因为还有三年嘛，怎么苦不下来了？你说我苦到什么程度？我在路边把那个野菜吃，路边的野菜我在把，我没有饭吃了，真的没有饭吃了。就像一路走过来这样。一路走过来，结果我不但有饭吃，四十二岁的时候我已经发了财，我不知道。等我四十五岁退休的时候，我就买了两个房子给我师父准备做道场。我师父看我可怜穷，把一栋房子给我硬是退掉，我定金都丢掉了，但是我不甘心。我说这个房子丢了，我还会再一栋，所以老天爷保佑我，连续又走四栋出来。不是，我说我有疑惑了，还是我直接问了哈。讲说看在那面子上，不要生气了。你先生是什么样的退休的收入？哪里有钱买两栋房子送人家？哎，我先生奇怪了，我嫁给他以后啊，他不是军人吗？对，军人他干了二十年，退休了吗？拿了一笔钱吗？啊，有一次，哎，有这一笔钱。
养儿养女养女啊。很简单了，人家又当老师了，又当补习班老师了，人家到处兼课呀。他会中乐透嘞！别再乱说话。要立正、立取、立奇哎！我跟你讲啊，我这一切都不是真实的力量，真实的力量是佛恩浩大。我跟你哪天你要有兴趣来研究我的上天给我的恩泽的话哈，我在台南他们都知道，台南我也不认得，我就在他家住，然后我就下楼，我说今天我要看房子，你把海报给我看。就这么简单，他就傻傻的把海报给我看，我说我要这一间，我要去看，他就带着我去看，我说马上标这一间，三傻拍屋三标，对呀、啊，就那个林教官，中校两颗梅花，中校这个是教官，这个、教官大学教官退休，这个也是成功大学教官，也是两颗梅花，嗯，好，那么我妈也是平科大教官退休，教官退休也是两颗，一共我们凑成六朵莲花，六朵梅花，结果呢，我也不管。就交给人家去标，就以最低标标。我们标法拍屋嘛，五层楼高级建材哦，市中心哦，买的嘛哦，买的哦，233万，是现金买的吗？现金买啊，标啊标是现金，标是现金啊。对，事后都没有贷款是不是？有啊，欠他借呀、啊，贷他的款呢、啊。你给他穿点的波来，给他改画耶。我们今天晚上就要回大甲，大甲是在哪里？知道啊，大甲马祖啊。对，我是住在马祖那附近，我油桶刚好油见底了，跟你化缘2000块，化一桶油可以。哎呦，你还真会化，2000块不一定有，但是200块有，刚刚被他捞进了，害得我把我们的这些人的钱都挖光。你问他，他捞进了我的钱，那算你的运，只有200给你。真的，你问他嘛。他把我捞进了200块，只能一点点油也加不到家。哪里200块可以加得满你的油？你是汽车还是摩托车啊？汽车。啊，那我没办法，我是摩托车，我都省。你为难，我们回不了大家，更为难。我都是骑个摩托车到处跑，所以啊，我先生就是这样，先向他借钱。就像你说，向这个林教官借100万，因为法拍屋到现场。等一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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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有盲点了。啊，教官怎么这么有钱，可以借他的先生有钱，他那里的地主啊，先生是药师啊，而且家里是地主啊，我有钱，地主啊。啊，你跟我讲，我真的我不认识他嘛哈、啊，透过你这个姻缘介绍认识三角关系，你跟他讲钱说，先借我2000。你问他，把他身上钱3000拿出来。你问他在那里现场听到。啊，你跟他讲，哎，那个钱就够了。你告诉他的力量，你问他，你为什么走在他后面？阿门，这边的人家叫阿门。所以你要抢钱的时候跑快一点了。阿门哦，你这样笑起来哦，不像教官。像慈母啊、哦，像慈母，他很善良，那个笑脸笑得出来了，对，这样不像教官，嗯，他很像李景莹啊，对呀、啊，这不像，对呀、啊啊，我一个有功的公主哈、哦，她跟你哈、哦，外表、长相、身材，包括笑容、眼睛、头发都很像你们，好像孪生，哇，终于找到一个，啊，她的主是观音，观音，妙善十二星，她心就像妙善，那么慈悲。那姻缘哈，可以所以台南道长还是靠他的力量，先借钱再说嘛，但是要有魄力去，没有钱没关系啊，要为了众生事业就是要投资，投资不一定要收回。这边嘛，你好，再换这边哈。啊，那公交车就是，开悟了，没有开悟啦，就是这么回事。放得下就是开悟了。啊，那我今天有救，我就心解脱了。我有救，我没有救。对，我有救，没有救，我没有救了。我还没有开悟，不，我还没有开悟。听你这一说，我有救了。我没有开悟，没有救了。老师，对呀，好。我们道场做心中的庙堂，但是我们把家奉献出来。你们居士住哪里？我们的家，台中县太平丰年社区，大园路25巷。那谁要给他钱啊？谁要给他这种巫医钱啊？那如果真的让人家是瘦人家，人家当然给他钱啊。他真的开减肥药，人家吃瘦了，那就减给他钱啊。
好了，刚刚讲的越来越肥，现在讲的这一点就不好了。刚刚讲到讲的很好，好了，可以停止了，小童子啊。拍给哪个心地善良的人，不设计人的人。几个问题，我觉得讲的非常好，开了吗？开了。刚刚说活佛，我刚刚讲活佛是动词，不是名词。今天尊称你活佛，那是人家尊称，你自己可不要认为我是个活的佛。要怎么那个活佛是动词，要你提升你自己，耳提面命的时候，我要做个人间的活佛啊，不要说死后封我一个佛，没有意思了。要在活的时候就要做个佛，耳提面命的动词。同样的道理，母娘。母娘呢，也不是说哦，你今天封为母娘好大的。我刚刚说，一个家庭有母娘，一个道场有母娘，千百亿化身。但是当你这个母娘一念的时候，我就被耳提面命，而且面红耳赤。我会想到，我要向母娘学习。今天你封我一个瑶池金母，我就向瑶池金母学习。你要封我什么，我都不向她学习，耳提面命，不以这个名和利来做障碍。所以要提到钱，就像我女儿说，我又不欠你的，是不是？不要提钱字啊。那么也没有这个名，但是既然没有这个名，为什么又强之为名呢？那是你们给的强之为名吗？那么强之为名，你要跟他吵架没有意思吗？对不对？何必吵呢？那就默默承受这个压力和苦。但是当你承受这个压力苦的时候，你是不是在向他学习，向他身上取经啊？所以今天您的无碍辩才让我开悟，也没有开到，因为我今年70才开始，才开始去悟。但愿到临终之前没耽误，是不是？临终之前还在耽误，没关系，再学习都没有关系。反正我们的网上写的万物皆为师，说不定到棺材里面还把棺材当为师，棺木当作师，是不是？把你困在里面，你有什么何感觉？哦，好清静，好安详，终于可以歇歇腿了，是不是？那这个中间的教训是谁给的？所以你刚刚一直可以说我要说话，你别生气。你一个人要出道的时候，不要说他说话你不生气，谁说话你都不能生气，对不对？就像我刚刚说，我女儿我自己做了错，她为我苦了，我也不要说她为苦，我不要让她有苦的感觉，我要让她自己，你错在哪里？你永远是错，从你的错中去吸收你的人生经验。你这个啦，你那个啦，没有关系啊。就像那个道长说的，我在跟他啊辅导，他也会在辅导，但是他还有一点能力啊，就把他榨尽他所有的能力来贡献出来。所以人呐、啊，世界上啊都很慈悲，天生万物啊啊都会有一点点小恩泽雨露的，就让他那一点雨露拿来再把它啊这样子拿来滋润大地都是可以的。哪怕是死了以后，那个臭皮囊也是到土里滋润大地，喂鱼了也是滋润大地，火烧了那个湖也是都是滋润，所以都没有关系，怎么说都可以。只是这个母娘不是说我叫出来，既然别人要耳提面命我，好，我就做见证，我勇敢的出来见证这个事情是不是有。有的话我请问你是谁呀、啊？天上不留一佛子，您不是佛吗？那怎么看不起他是母娘呢？那你也是母娘啊，那怎么会看不起我要看得起他呢？要看得起那个木偶的母娘呢？你不是当个活生生的母娘吗？当活生生的佛吗？所以这就是我们的障碍。当别人尊称别人的时候，我说哎，我要向他身上挖宝。所以刚刚您说的，为什么不找他要找您呢？他静坐之中就有法语在里面了，我就不用挖了，我看到就够了，因为他没有声音嘛。可是你有声音吗？那我要从你这个声音中去学习呀、啊，因为你不吝指教吧，对不对？还教导他是高高在上的，不会，无法便是万法，然后我讲了万种事情，从中没有一个是佛，都是好，所以他为师我为徒了，都是好，都是好。不管是师度徒，徒度师，我们今天讲了那么多无碍辩才的那么多的深奥学问，徒度师，师度徒度师。今天是师来度徒了。没有，我也不是师，我师父当初看到我这个样子的时候，我师父也说师度徒，徒度师，所以我师父就做了一个很好的模范，他也不为我师，好，我也不收徒儿。好，那么人家要喊我什么随便，所以刚刚介绍的时候是把我的俗人名字，就是俗家怎么称就怎么称。啊，
没有什么。所以你走到路上的时候，像今天在那边说，我他们就说我乞丐婆嘛，我就说我是乞丐婆嘛，乞丐婆嘛，我在家里就是丐帮嘛，啊我是丐帮嘛，啊我先生是丐帮老幺嘛，因为他把钱给我嘛，他不是拿钱给我，丐帮老幺嘛，那我丐帮老大嘛，承蒙我先生的抬爱，把我当老大还给我钱嘛，就这么简单嘛，所以我们在家都叫丐帮。那我的女儿更是丐帮，每次穿衣服都要穿那个怪里怪气、穷穷酸酸的样。啊，或者搞个怪样子，丐帮，每次走的路都叫丐帮，所以这个名相都是假的。那蔷薇之名，只因为你是母娘，我们以母娘身度，所以就是以佛身得度者即现佛身，以居士身得度者即现居士身，以母娘身得度者就现母娘身嘛。到底那个母在哪里？光辉，心中的母爱的光辉。啊，到底这一刀开的对不对？开的不对，要忏悔。众生的业不是你能够背得起来的，这个忏悔是真的教训。好，那个电梯你一个人就叫，那个业到重到什么程度还不知道忏悔吗？所以等我出来以后，我没有声音的时候，我就不讲话了。对，不讲，正好不讲话，因为那个医生说了一句话让我开悟了，当时下当下而不是永久。我说我的声音没有了，我不能讲道了。那个医生说讲什么道？对，讲什么道啊，没有道可言。那个医生一句怒斥，是没有道，没有道可言，不讲话了。然后就开始静观了，到慢慢慢慢声音到现在二十年后只恢复到八成。我原来是唱平静的，唱平静竟然拉不上去了。你说我忏不忏悔？我把上天给我天赋的异禀都毁掉了，请问我没有珍惜我这个肉身，我要忏悔。所以我现在现身说法，你们要珍惜肉身啊，众生的一切你都要用你的智慧去跟他分析一下，不能说开悟，只能说当下想开一点，不能说开悟了，当下想开一点，就这样给人间稍微痛苦减一减，也谈不上什么。假如说他像您这样大智慧的，我倒是要来向您取经了。所以今天晚上特地买东西接个缘，把这个线接上。大智慧的老师走开，他先生，我是他的徒弟。没有，我们在跟老师学习。这就是 Y， 他今天的课程真漂亮，是可惜我们录影前面都听呆了，听的都呆了，来不及录。其实那是最上乘的佛学，五爱辩才，真的是高啊。你整个晚上都没有讲话，可以坐过来讲讲话吗？嗯，我比较不会讲话。像是我们这一刀一开的话，那就做了，就是在烘干那一件事，或你比较清楚一点。我这一刀开了，我不知道这个刀的力量。有一天，很多，坐旁边，坐旁边。很多神跟我讲，他有一个大魔头。他移过来，叫我去那个，我说我不会，佛头我不懂。这个有这一天正好，一个女的，一个从日本来的，她就把这个手一放在人家小孩头上这样洗，我也不知道，我跟你讲我什么都不知道。结果她到了我这个人看我这个伤疤，啪就要吃，一吃她就手缩回去了。然后她问一句话：你身上什么灵驾？我身上什么灵驾？我拜观世音嘛。我想要有什么灵驾，那是观世音嘛。我不懂什么灵驾，我就脱口而出观世音，他就吓跑了。但是这个案子以后我才知道，这个东西白挨这一刀不是白挨的。我才知道上天要考你的心性的时候，他给了你另外一样东西，是你不知道的东西。所以我从那个经验中我才想到，天哪，大慈大悲的观世音哪，你是不是知道我在走这条路上会遇到什么风险，让我的心地里面产生的力量我还不够，心地产生的力量不够，对，因为我没有办法嘛，智慧不够，叫悲智双修，我智还悲不到，还修不到，是不是您给我了一个力量？所以呢，我这些日子来我只做见证。那到底观世音在不在我身上，我有相片微八拍摄到，就是当我母亲下葬的时候，我父母都去了，都是无疾而终。我说我要奉献了，当我奉献的时候，那个照出来观世音显圣，那是谁奉献？观世音比我更急了。
所以我相信我们每个人后面的那个主神、主灵、元神，所以求神不如求己，求己不如求你的真我，那个真我比我们还急。我们再次做见证，就是为我们的真我。那我那个真我到底懂多少？不懂，全部要从你们身上取经。所以84000不止，啊，说不定再加几个零都不止，是，对不对？所以众生有众生相。啊，我们要怎么做？还要学习，永远不开悟。母娘有母娘相，众生有众生相，孩子有孩子相。刚刚你看了孩子，所以他要说那个人，他认为你是母娘，好吧，就让你认嘛。你说我母娘，我就当个母娘样，啊，像个人样，像个母样，就这么简单嘛。所以所看出来的东西，正好做见证，啊，没关系呀。那你们这个大智慧的，我们来谈了。那请问你是什么相？我倒觉得你又为母又为父又为师多了，可是我从你身上取经，我都在学，不就好了吗？所以像您呢，我们不敢说一个母相吧，还有个父相啊，还有个师相啊，按你们的相还更多呀。嗯嗯，挺好，是不是？所以感恩啊，是你那个顶快要掉了，谢谢你们不吝指教，底下快要掉了，底下快要掉了，对，扶起来，我们会拿着摄影机捕捉，因为在你身上可能有一个大的毫光，我们不知道，但是录影机、摄影机它会拍到，没有毫光，这个我们呢就，我们不要客气，因为我们见证了，见证就是不要客气，这是我伟大的师父，啊，我佩服他的原因还有很多，没有过吗？那我在看这个，就是我在墓园说我奉献。我在说我不是鸡童啊，当我说奉献的时候，这个相片照出V18照出来2分钟，我们把它分成1/17秒是观世音，然后里面的阿弥陀佛跟观世音是合一的啊，这个光啊，这个光一旦出来的时候，这个所有的万物都无光了，万物实色了，所以佛光的伟大它已经普照大地了，这个光是逗人家笑，就像你现在滔滔不绝讲话的时候，说不定你的智慧之光就出来了，照耀着我，照耀着万物，照耀着俊松，说不定我们两个人就在这个一来一往一中度了多少无形都不晓得。所以这个光我们在做见证。还有这个是国宝大师，他没有见到我，他跟人家讲要见我，好，然后他就我说那见我一定会送一个佛子过来，他就把名号写出来，然后这个法纪是名扬法纪，他这里写观自在灵隐之手，佛大师灵隐之手，那要怎么做？我本他的原则，本他的教诲，把他放在心上学习，因为学不完，他的这几句话让我终身学不完。是，这就是我们在大陆厦门盖的老人院，圆通宝堂，我们给他。那资金哪里来？那简单了，才1000多万呢、啊，你有没有啊？我们几个人一凑，他就50万50万的，我们就做起来了吗？就这么简单，别人不拿50万了，这是我们的干部，不是干部就这几个，那这几个的力量，它形成的价值，真正买土地只有几十万台币，所以在我们去的时候是在10年前，相当便宜。咱们捡的低啊。嗯，那这个这都是机会哈，老天爷抓机会抓得比我们漂亮，现在买不到了。也不卖了，大陆不卖了，这就是人家告诉我你是母娘，你要收缘，复古收缘。我说啊，是你教我的，好，那你教我怎么教啊，怎么收啊？所以他又教了我一招，这都是高人在点点滴滴中见到我的时候，他们都会教一招出来。就像你今天晚上教了我太多太多，这都是点点滴滴。这个是总统府的啊，资政，他也看到我，告诉我，然后他是神枪手。他们这些人都高智慧，他们教我啊，他们要给我名字，这都是录音带名号。那好，你给我这个名号，我就跟你学。你为什么要给我这个名号？我要跟你学。所以谁要说我一个名号，我就跟他学，很简单，所以没有什么压力。这都是这个这些字只不过是千分之一，3000片 CD 片里面的千分的万分之一，我们是做见证，还有光学的见证，佛光的见证，这些哭天喊地的这么大年纪又跪又磕头的，我觉得在他们身上取宝，对你、啊、对，我觉得他们那个心能够弯下身段，那么大年纪能够弯，我能不能弯？我不能弯，因为我不如他，我不如他。所以你在看了这些见证，还有济公活佛，他说您在收缘，我来打帮助道，
灵体来打帮。那我有没有他的才华？没有，因为他都出口成章。诗，我又从佛身上学到，所以天地三界都在教。我们要在每一个天的、地的、人的身上全部取宝，这都是我的见证故事。从南到北，全台湾省整透透，全世界整透透，黑人白人全部走透透，他们身上都有宝。所以这个宝不在名相上，是在你的心。连这个天地之间补天，这个人叫我补天，补天好，你叫我补是不是？那我跟你联手补，怎么补？你带我还是我带你？一起来。结果补完天，第二天星空出现微笑，到底有没有？第二天到底有没有补？不晓得。但是这是故事，说故事不是故事，说不是故事是故事。那么故事的一大堆，这在西藏，这在加拿大，这在法国凯旋门，拿破仑出来做见证，这在埃及。好，我们的不要说信徒，也不要说门徒，就这么简单。好，就这样子，这都是。所以我们就是拿这个千几千分之一的一点，给世人告诉您就是佛，佛，您是母娘，你叫我母娘，你就是母娘，你是母，你是父，你是师，比我还多的封号，比我还多，封号还多。那请问你的心中有什么感觉？要假如我说你是母娘、慈父、严父、老师，你会说不要不要不要，是他是他。那您就不慈悲了，请您慈悲开示我两句吧。我既然称了您了，您给我滔滔不绝变半天也是开示我。所以不要往外推，往你自己内心推，挖宝给我就对了，把你心中的宝给我就好了。这就是我学的。我要当母娘吗？不是，是谁叫我谁就是当母娘，我从他身上学。这是你自我的知音，我才讲出今天的掏心掏肺的话。不是您知音，我的冤屈埋没永远没有人洗涤，所以今天洗涤片照下来，我的冤屈因你的教导我可以洗了，然后我把母娘和严父老师通通还给你，对吧？所以佛陀说，我的老师离开这边，你不管他，是在那边，你不管他，他在笑。那就像佛陀说，说我说法者是毁我谤我，我没有说法；说我母娘者毁我谤我，我不是母娘。那你是你，你们叫我耳提面命，母娘，母娘，好好好好，听到了。学习有点深了，听不大懂了。听得懂，而且你今天在你身上学的东西太多，我这么多年来还没有遇上这么无碍辩才的这个教导，良师益友。所以我今天借花30,000块钱来跟你结一个缘。你今天买这多少？30,000，他便宜卖我啊，啊，卖别人都很贵呀、啊。那知道我没钱呐、啊，他有通灵啊。之前卖一对就30,000了嘛。嗯。之前卖一对就30,000了嘛，现在是我说把我要求见他的心买那个玉，那个叫做什么哈、啊、那个琥珀那个是叫什么龙凤玻璃啊，龙凤啊，琥珀，我来跟您见个面，要花30,000才能坐到这个位置上。那素喜呢，他坐在这里，我要送他一套啊、哦、你看，为了送素喜一套才能跟你攀这个缘吧。所以人家说不要攀缘，不要什么缘，我都认为不需要。要不是攀，而是我心里喜乐。假如没有喜乐，话不投机半句多嘛，对不对？我喜乐，不是感恩老师，感恩严父，感恩母娘。你有三个号了，母娘、严师啊、慈严父，对不对哈？那感恩您给我坐到这里，我们能够长谈高达2多小时，那是您的慈悲，不吝指教。我正等待这个机会，所以今天能够有此荣幸见到您，这是我的荣幸。谢谢，谢谢，感恩。这个字写得好，嗯，事业不顺，好，对，好，谢谢。我这里慢慢回家研读。好像那个文章啊什么，我都回贵的家里，贵的，把他们的文章拿来做自己的座右铭。贵的阅读，这天地可以知道。离开之后，我也会跪回去跪我家，一天跪一个小时，跪49天，说我终于见到母娘的法身。没有，那个母娘的法身是你们千百亿化身，
我也不过是其中一个化身，只是人家给我一个名，强之为名，没关系，来吧，那我就强之为名的来做见证。一切的忍辱或者不忍辱，你到我家去看，那个忍是无忍功夫，心上插刀是为忍，叫做忍这个字，去气无嗔，没有嗔就无忍。诸君要忍和无忍，忍是很苦，无忍就很苦。今天时间太晚了，不敢打搅，谢谢。恭送母娘，感恩感恩。你问他，好吧，对，花钱他卖我半卖半送，四个才卖了三万，还要赔上他送的礼物，还再送个琥珀。他就是大慈大悲，看我可怜，当场是借钱来买，为了你借钱来买。恭送恭送恭送母娘，恭送。感恩感恩感恩，我的腰你让你我都有做这个钢甲钢柱，但是我为了你，我还是这样弯腰。不用了不用了，阿弥陀佛。这样子，遇到这么高的师傅教导我，对，很感恩，谢谢。那他刚刚说老师都没有讲话，老师是无声法语，不说言语，已在言语中。剃头师傅，你看我的文章好了，剃头师傅。有空回去拜访你。不敢。好，欢迎欢迎，真的欢迎。